今天呢，先跟大家介绍几幅比较有名的早期的花鸟画，然后呢，我们介绍一下早期的几位花鸟画的大师。现在大家看到的这幅呢，应该大家比较熟悉的啊，《写生真情图》。这幅画呢，历史很久，这是五代时期的一个画家叫黄泉，他画的。五代时期呢，是中国花鸟画比较兴盛的时期。花鸟画的成熟啊，应该也是在五代宋，在唐朝呢就已经滥觞了，也有它起源了。唐代的敦煌壁画里面，还有像木石壁画里面都有花鸟画的题材，花鸟的屏风，或者呢在人物画里面会有背景啊，会有花鸟的穿插的背景，比如说《簪花仕女图》。那里面就有那个玉兰花呀，又有画的一些这个太湖石啊之类的背景。花鸟画独立出来呢，应该要到五代宋。当然了，在记载里面，唐朝也有专门擅长画花鸟的啊，有专门擅长画鹤的薛稷，有擅长画牛的戴嵩，擅长画马的韩干、曹霸啊，这些画家呢也有一些作品宋摹本传世。花鸟画兴盛起来呢，要从五代开始。五代有两个比较重要的花鸟画的大师，一个是黄泉，黄泉呢是西蜀五代西蜀的宫廷画家啊，现在四川那个地方。他是一个宫廷画家，所以他画风呢是比较相对来说是富丽堂皇的，比较这种就是用色彩比较浓艳的，然后呢画的气象呢是比较富贵的，他的重要的作品都没有流传下来。现在我们能看到的这个是一件比较小的一个作品，现在装裱成一个横卷。这个作品呢，画满了各种的鸟，有麻雀啊，有什么其他各种的鸟啊，甚至还有很多昆虫，还有乌龟什么的，各种鸟啊虫啊。这一看呢，就不是一件完整的艺术作品啊，这是一个写生的练习啊，叫写生真情图，可能是写生得来的。这幅画呢，他是给他儿子画给他儿子，在右下角有一个落了一个很小的款，不算是款，有5个很小的字，父子居宝习。他有2个儿子，也是很有名的画家，黄居宝，还有一个是黄居彩。黄居彩的作品现在有传世的非常大幅的作品，在台北故宫博物院啊。这一件呢是一个很小的，我们看它这里面就画了好多种的鸟，用的方法呢是比较工笔的方法，这是麻雀，工笔设色啊，什么各种的昆虫很多。这个是什么鸟？机灵鸟？什么鸟？这是很重要的，就是花鸟画史上比较重要的一件作品，五代时候的。跟他同时期呢，有另外一个南唐的画家，叫做徐熙。这个徐熙跟他的画风截然不同。徐熙呢，比较喜欢用水墨来画，不怎么用颜色啊，用泼墨的方法，用墨分五色的办法画的呢，喜欢画一些江南的野景，江南的这种的，像这幅画呢，画的是雪竹图啊，这幅画叫雪竹图。这幅画也是很重要、很珍贵的一幅古画，在上海博物馆的。它就是画雪中的竹子。我们画竹子的时候，有没有提到过这幅画？这是比较早的画竹子的画啊。但它的方法呢，不是后来我们的墨竹的撇叶的方法，它是这种双钩，然后用墨来渲染这种方法，画的也非常工细。这幅画尺幅非常大，看看细节，它的细节呢
也是非常写实的。这样画竹子的方法是非常费功夫啊。这个，所以当时的人呢，流传一句话叫“皇家富贵，徐熙野逸”。在美术史上经常讲到，徐熙的画风呢比较野逸，有一点在野的感觉。黄泉呢是在朝的感觉啊，比较富贵，气象比较富贵。所以这两个人呢，是可以说是中国花鸟画的早期的最重要的两个人物吧。开山祖师啊，他们两个影响特别大，尤其对于北宋的画风呢影响特别大。因为北宋的这个画院啊，北宋开国以后，他就建立了那个图画院，翰林图画院啊。翰林图画院他搜罗了全国的优秀的画家，其中最主要的就是从南唐跟西蜀这个画院里面过来的啊。南唐西蜀都设立有画院，这些画院里面的画家呢都非常优秀了。因为南唐和西蜀本身这两个地方比较富庶，所以就有很优秀的画家。所以像黄泉呢，他到了北宋以后，他的子孙们就成了北宋的就是最重要的画花鸟的画家。刚才说的黄居彩就是黄泉的儿子，他呢现在有那个作品传世。我们看看双喜图，因为有两只喜鹊，所以叫双喜图。看一下这个上面这幅图不是很清楚，上面有个兔子，这个兔子呢好像在很吃惊的看着这两只喜鹊。这种花鸟画叫全景式花鸟，因为它画的是全景。它除了画了花鸟之外，这个坡上的草，还有上面的植物，包括这个树，中间也有竹子啊，还有鸟啊，包括天啊，它都染了。这是它的细节，它的这个喜鹊的细节，我们看一下，很生动。当时的画家呢非常讲究写实，对于物象本身的观察非常到位啊，观察这些鸟的各种的情态，飞啊鸣啊各种情态它都可以刻画的很深入啊，非常写实。我们可能没有时间就这样去画，但是呢一定要多看这样的画。这是黄居彩，是黄泉的他的儿子。后来呢，北宋的画院又有几个比较重要的，其中呢这个是崔白也是北宋的一个画山水画最重要的一个人。崔白留下的作品，这一件叫寒雀图，冬天的麻雀，寒雀图啊，是一个横卷，画了枯树枝上站了得有7、8只，可能有7、8只麻雀啊，有飞的，各种姿态的啊，有飞的，有在休息睡觉的，有的呢在玩耍的，很生动。找一些细节来看一下，这是其中的细节。我们这个宋代的话呢，可以放得很大去看啊，但它原画实际上很小很小，就这一只麻雀它实际上是画得非常小。所以呢，宋代人呢能够在画上面可以说是做到了致广大尽精微啊。尽精微呢，在很小的细节上面就做得很到位，但是在气象上呢，有非常博大的沉厚的这种的气象。所以我们一般认为中国的绘画是五代宋是它的最高峰，也是它的最黄金时代啊，最好的。宋代本身宋代人呢，他也意识到了这一点啊。宋代的那个美术史家，他们说本朝的画是人物呢是比不上唐代，但是山水花鸟都有过之啊，都超过了这个就以前的任何时代。他们也已经发现了这个当时这个发展。这是寒雀图。同时代的跟他齐名的，跟崔白齐名的还有赵昌。赵昌呢比较擅长画花卉花卉的写真，他留下了一个作品，我们看一下，这是画的蝴蝶啊，这当然没有鸟了。
看个细节吧。这是在北京的故宫的收藏的，这幅画叫什么画？叫《写生蛱蝶图》，画的蝴蝶跟草丛里面还有一些蚂蚱呀之类的昆虫啊。赵昌的，应该他的花卉的画还有一些传世的。此外呢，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画家，那就是宋徽宗赵佶。宋徽宗赵佶呢，是北宋的最后一个皇帝了，大家对他应该比较熟悉。他呢非常热衷于绘画，在绘画上的成就非常高。现在传世他的画大概有好几十幅。因为他重视艺术嘛，重视那个画院的建设，所以在他徽宗朝呢，北宋的画院非常发达，画家也特别多，然后绘画的水平也特别高，而且他还编辑了当时很有名的书啊，《宣和画谱》《宣和书谱》，只做了很多跟艺术相关的工作，做了很多。他的画传世的也有2-3种不同的风格啊，其中有一种呢就是这种纯水墨的。我们先来看看宋代的北宋的一般的画院的画家怎么样画花鸟啊，比如说这幅这样的呢，就是现在流传的宋画里面，宋代画里面就是最多见的款式，这种侧叶或者扇面，或者刚才那样的团扇，这样子的团扇。传世的宋画呢，传世到今天的很不容易啊，大概有1600多件，现在总共全世界，其中可能有一半是这样的这个小品啊，团扇。这样的话比较容易保存，它很小嘛，幅式很小，然后装裱呢可以装裱成册，像本书似的，就保存比较好，容易。所以我们今天看到很多，以前它是在扇子上面，后来呢拆下来装裱。这种画呢会画得非常工细，用色呢大家看很丰富。这片枯树叶上用了非常丰富的颜色，他对于这个叶的观察呢，可以说是毫发毕现，可以说是细致入微啊，每个细节都做得很到位啊。这么一个小小的扇子，但是他非常用心的。这是宋画的一个特点，就是北宋人画画的一个特点啊，特别讲究物理，特别讲究写实。宋代人的画论里面呢，对这个有很多描述，有很多讲了很多很经典的例子啊。他们可以区分出一朵玫瑰花，一朵这个牡丹花，它的中午的时候跟上午的时候，它有什么样的区别？他会把这个区别，他看到这幅画，他就知道你这个牡丹花是什么时间的啊，分得非常清楚。然后宋徽宗呢，尤其是讲究这个写实，他在建设那个图画院的时候啊，就在考那些画家的时候呢，经常会涉及到这种题目。这是画了一只八哥鸟啊，用很工细的方法，细看呢都用线勾出来的啊，勾完然后渲染啊，白的地方用了很浓的这种白粉去勾填。如果有兴趣的，对国画比较有深入的兴趣的，也可以尝试临摹一张这样的画啊。这种画呢，用绢来临，用绢本来临比较麻烦啊。然后那个绢呢要经过处理，用焦含水处理。画的时候呢也比较费时间，3繁9染，需要很多的不同的，就是很多的层次。我以前在上大学的时候呢，也曾经临摹过几张这样的宋代的画，很费时间。这样的画流传很多啊。这幅呢叫《书河沙鸟》啊，画的是一只鸟站在莲蓬上面啊，同样是非常工整的工细的画法。花鸟画呢，画鸟这个题材的，一般传统里面呢也叫它翎毛画，翎毛啊。这是画的麻雀啊，非常生动，非常写实，而且呢画幅很小，
画的比较这些呢，刚才看的这几幅呢，几乎都是色的啊，都有颜色。这画的枇杷就比较明显了，比较浓的颜色啊，这是叶子。回到刚才宋徽宗这一幅，这个呢，宋徽宗的，这边有他的题字。这个很简洁的一个题名字啊，我们好像不认识这2个字啊。这是个一，这是什么呢？好像不太知道。后来的人有一个解释，这个上面有一个章，这个章上是2个字，御书2个字啊。这个款就是宋徽宗一个代表性的款。这种落款的方法叫花押，因为它不是一个字嘛，就是我们说签字画押那个押，是个花押。这个花押后来有的人解释成就是天下一人4个字的组合啊，因为它就像个天，下面呢像个下，然后这是一，下面又有个人字，4个字组合在一起，天下一人。它这幅扇面同样是扇面呢，但是它没有色，它都是用水墨去晕染，同样是画枇杷，它这个没有用黄颜色啊，叶子也没有用绿颜色。然后这个鸟跟蝴蝶呢，这有一只蝴蝶，全用墨染的啊，虽然画的也很工细，但是它没有色，这是比较早的水墨的画风。看这个鸟也没有色，而且相对来说画的更粗放一些，这里面没有刚才那个鸟那么虚毫毕现啊，它里面用的相对粗率一点点。现在的美术史家呢，一般认为这幅画是比较可靠的，是宋徽宗的画，因为宋徽宗流传，我刚才说了有好几十幅，这好几十幅里面呢，其中有一些现在一般的认为呢是画院的画家代笔的啊，就是说他是画院的画家画的，画完之后呢，宋徽宗在上面题上字啊，就宣称是自己画的，其实呢不是他画的。当然了，宋徽宗也有这个水平，只是说这一幅画未必是他画的啊，这是他的一个流传的也很有名的画。这幅画叫什么名字？题目我忘了，这是很有名的，画的一个锦鸡，大概是皇宫的苑囿里面有一些珍禽异兽啊，一些比较那个珍稀的这种的动物。宋徽宗是，注意看啊，我们可以注意看，一般宋画上面，宋代的画家画画是不往上题字的。孔书不精，有伤画局。他那个画的布局啊，里面没有安排字，就是那个时候还没有形成我们现在所谓诗书画印一体这种习惯啊，那个时候不题字。但是宋徽宗是比较早期的，就是大大方方的往上面题字的人，就是他是一个。他不仅把他自己的名字在这儿，宣和殿御制并书啊，天下一人这个画押，然后上面呢还题了一首诗，就在画的空白的地方啊，他是一个比较有开创的一个事情。这幅画呢，就是用的很浓的丹粉啊，铅粉，用的很浓的这种红色，这是跟画院里面的画风是比较接近的。这个也是，这个相对呢淡雅一些。这幅画叫《山禽腊梅图》啊，画的腊梅，画的一两只鸟，比较写实，很工细。这上面又提了5言诗，除了右下角的那个落款以外，这边又有提示啊：山禽精异态，梅粉弄轻柔，亦有丹青曰：千秋至白头。虽然色，但是呢，色非常的淡，看起来很像一幅水墨画。因为宋徽宗本人呢，他那个审美的倾向呢，是非常接近于文人的审美。我们前面已经说到了，中国文化是到宋代是最高峰，宋代文化是中国文化的这个造极，就是最盛的时候啊，就是最高峰的时候。那个在审美方面呢，也是达到了最顶峰的状态。所以宋徽宗本人呢，是一个审美能力
就是非常强的一个人。他对于绘画也是很有创造，所以他的审美比较接近文人的审美。水墨画兴起的时候，除了一些文人，我们刚才以前说的文同啊、杨卜之啊、苏轼啊、米芾以外，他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推手啊，就是推动了水墨画的那个发展。他还有一两幅就是纯水墨的花鸟的，待会儿我们可以看到啊。那么到南宋以后呢，就有那种很写意的这个画家出现了。我们介绍一个，这里有2个图，是南宋的一个僧人。就是我们中国这种水墨的写意画的出现啊，跟3种人关系比较大。一种就是主要是文人士大夫啊，像苏轼、黄庭坚、米芾这些人。另外呢，就是还有李公麟啊。另外呢，就是帝王将相这些人啊，像宋徽宗啊，什么宋高宗啊，什么这些人。然后呢，就是一些僧人，出家的啊。这个就是南宋的很有名的僧人，叫法常，也叫木溪。他呢是南宋的一个出家的一个画家。他画画几乎是不用颜色的啊，纯用水墨，而且呢画风呢已经不是北宋这种很工细的画风了，这已经很接近我们后来的大写意了。所以他是早期的大写意的开创者，应该是非常有创造力，应该是这个我们这种大写意花鸟的鼻祖之一啊。当然了，在他之前，我们在古书里面有介绍说唐朝也有这样的画法，比较奇怪的画法，但是他们的作品都没有传世啊。唐代据说有3个人，什么张志和呀、李陵醒啊、王默呀，这些人据说是很特立独行啊，画画跟当时的风气不太一样，但是他们的作品呢全都没有流传。我们现在能看到比较可靠的木溪法常的，他当时呢就是这种很放逸的，注意看，不是那么工笔的啊，一笔一画去画，那个甚至不用毛笔去画，用什么莲蓬啊，用什么其他的这什么植物东西就去画，然后画出来呢相对来说是比较粗率的。这是他的作品的局部，画的一种什么鸟，斑鸠还是什么鸟，这个脖子上面有花纹的这种鸟。这也是他的很有名的画的八个鸟，站在松树上的也有8个。他在画这个鸟的时候，他没有像刚才那张画用很细的线去勾描它啊，但这丝毫不影响它的效果，它起到的效果呢跟那个方法是一样的。它同样能把这个鸟的这种情态，这种很生动的感觉画出来，甚至呢我们感觉它这个更生动，比刚才那个更生动，因为它用笔呢非常有生气啊，它用笔的时候那个落笔的感觉啊，我们看这个画能想见起挥韵之势啊，感觉这个鸟非常有生气。当时呢他的画这种画出来以后啊，中国人并不喜欢这种画。当时的宋朝人的审美大概已经习惯了宫廷画家这种的很工细的很写实的画风，对于这种画风呢不能接受。你看这个松树干画得很粗率啊，这个松针呢也不是一笔一笔去画的，好像是拿什么那个散开的东西啊，植物去画的。所以当时的人认为这种画粗率无古法，没有古法啊，干嘛用呢？放在那个寺院里面啊，放在僧房里面啊，聊助清幽耳啊，给你们这些僧人，就是说啊，在僧房里面挂一挂可以啊，难登大雅之堂。可是当时在日本，很多日本人跑到中国来，他们在南宋，他们很喜欢这个画风，所以他们把木溪的画很多都带到日本去了。现在木溪的画几乎全部收藏在日本。木溪不光是画花鸟啊，它人物啊，这个山水都有作品，都是非常非常好的写意的这种画风。
这个我们简单的介绍几个人，大家呢有空呢可以找一些画册来看一下，了解一下就是宋代的那些花鸟画，因为宋代画是中国画里面最丰富的啊，也是最大的一个宝藏，所以呢大家一定要多看。我们学艺术，学绘画也好，书法也好，古代人说学艺术的至少具备3个条件：一要天赋高，二要见识广，三要用功勤。天赋高，天赋没办法，这是与生俱来的，我们也改变不了。第二呢，要见识广，要多看最好当然是看真迹了。没有真迹，我们现在有这种很清晰的图片也可以啊，画册也可以。第三呢，用功要勤，那就不用说了。接下来呢，我想跟大家一块儿呢来学一学画鸟。刚才给大家看了很多北宋人画的各种的鸟，我们来尝试一下。大家看我手里这本画册呢，叫做赵佶的《写生真情图》。这个画的名称跟我们刚才看的黄泉的那个画题目是一样的，也叫《写生真情图》啊。它的题名是说是赵佶的。这是一个长卷。这个画册啊，它印刷的时候，它装帧就是按照那个长卷的这种金折装它去装的。这个里面呢有很多幅独立的小画，是一个长卷啊，每一幅都是一个独立的花鸟，画的各种不同的鸟和一些植物的搭配啊，竹子呀，和一些其他的植物。这幅画呢应该是清宫旧藏啊，这有清宫的收藏印，然后大概在20世纪吧流入到了日本三井文库。前几年呢日本人把它拿出来拍卖，又回到了中国，回流到中国啊。在上海的龙美术馆。这个应该是这幅画不一定是宋徽宗的画是宋徽宗亲笔的可能性可能比较小，但是很可能是一幅宋画。这个地方也有宋朝的这个收藏印，但是这种印这个真伪有的时候不好辨别。这个写生真情图呢，看起来也是比较写实的宋代人的画法啊。但它跟当时的院画的气息还是有所区别。接近于所谓宋徽宗这种水墨的画法。用的笔呢，有很工细的地方，也有相对粗放的地方啊，像写意画这种粗笔的地方。所以这幅画它画的比较写实，但是方法呢比较灵活。我们来学一学它画鸟。这是白头翁，用浓淡不同层次的墨来塑造这只鸟线呢比较细腻，从最细的很像工笔画的到比较粗的这种的意笔吧。所以我们画这个这个画呢对笔的要求比较高，你的笔啊能粗能细能工能细，笔锋最好是比较尖的。我选了一支这个狼毫笔，笔锋特别好的狼毫笔。画鸟一般是从嘴巴开始鸟嘴就是鸟喙了，它比较硬，一般呢用浓墨来画。
线比较硬挺。鸟嘛，可以分为山禽、水禽。喜欢在山里活动的鸟，嘴巴比较短，尾巴比较长。喜欢在水里活动的呢，正好相反，嘴巴比较长，尾巴比较短。眼睛先勾眼眶，这个鸟喙啊上下，然后从这条线对着后面就是鸟的眼睛。先勾眼眶，它用的是淡墨勾眼眶，眼珠呢用的是浓的墨。勾的时候那个要勾的圆满。眼珠子呢，要用非常浓的这种墨去点。古代人画鸟的眼睛，还特意用特殊的材料啊，用漆，或者就是用这种非常乌黑的东西去点，点的眼睛呢又黑又亮，有真实的眼睛的那种质感，发亮的感觉。头，一笔一笔把这个毛画出来。这个地方的方法很类似于工笔，用了浓淡两个层次。白头翁嘛，头顶上的毛是白的，所以呢，简单勾了几条淡墨线。这是头，有一些浓淡变化呢，就不可以破墨，在后面加上一些浓墨啊，一些变化，头就基本上完成了。接下来呢是脖子，可是我们看这个画啊，它没有画脖子。在脖子这一块呢，基本上是留白，这是古代画家画鸟的通常的习惯。因为这个鸟的脖子呢是经常在动，它那个地方比较活，但是画的太实了呢，就太僵了，所以经常在那个地方去留白，就不画了，反而呢显得更松一些。我画了一支笔，然后画它的身体，先从背上开始。它背上这个羽毛
像那个渔翁披的蓑衣一样啊，所以叫披蓑羽。画这块的羽毛，相对呢，墨色比较淡，然后用笔呢稍微粗一点点，有点像是那个画山水的皴法一样啊，画出毛的感觉。落笔比较虚，收笔也比较虚，中段实一点，一笔一笔画，每一笔呢都顺着毛的方向。利用用笔的轻重、速度的快慢啊，可以控制虚实，可以控制这个笔的浓淡。当然也可以加水，淡一些，往后淡一些，这个地方淡一些。两个翅膀之间呢，毛能看到。边上有些淡的笔，嘴巴跟肚子的衔接一条淡墨线，这个地方很虚，留白啊。翅膀的墨色比那个披蓑羽稍微浓一点点，然后用笔呢比较实，轮廓线比较实啊。因为它的这个鳞嘛，它比较硬，所以用笔比较果断。那边，因为这个，它这个从这个角度看到，那边呢只能看到一点点，大概这样一个状态。翅膀中之间的毛。尾巴的用笔呢也很果断，它这个毛啊比较挺。最淡的是肚子上面的腹部，这个笔都顺着毛长的方向，这个地方特别淡。但是呢，也要见笔啊，不能完全是涂抹，也是一笔一笔写出来。越往后越淡，这点笔里面呢控制好水分，它到这儿呢自然就虚的就没有了。很淡的几笔，跟尾巴这个衔接的毛。鸟因为是卵生的嘛，蛋生的，它的身体的形状呢像个蛋一样，椭圆形的，所以造型呢相对来说
相对来说不难啊，但是呢，它又比那个我们画花卉啊什么的要严谨很多，因为它毕竟你如果你的比例不对啊，或者说你的这个各部位的这个大小啊有问题的话，它会感觉很别扭，所以呢，造型相对要严谨一些。如果没有把握，对这个形没有把握，可以先用炭笔或者用那个铅笔简单先勾一下，确定一下那个形在哪，然后呢再去画，这样呢就不会出差错。你看我画出来，实际上跟他那个原画还是那个形还是有不一样的地方，直接画的话也难免。要严谨的话呢，应该先勾个底子。画工笔画、临摹工笔画，它很多是用磨的办法，就是会先非常严谨的按照它原画去勾一遍，那当然也是一种方法。翅膀上面等它略干以后，再上第二遍墨，这里面有好几个层次的墨，大概有2-3个层次。尾巴上也是，稍微干一点。如果太着急的话，就会阴了。嘴巴已经干了，我先把嘴巴呢按一下。差不多了。如果特意要阴呢，就要趁湿；不想阴呢，就要等干再画。一层一层的，是吧？第2个层次就好了，然后还有第3个层次，更浓的一个层次啊，非常浓，可能要用的最浓的墨。笔道呢也比较细。这个要等到前面那个层次干了以后再画。这就是积墨了。
头上可以补一层更浓的墨，正好把那个白头呢衬托出来。黑的部分，把这个白的部分衬得更白。嘴巴的部分，刚才不够浓的，还可以再勒一下，再勾勒一下。旁边有几根毛，还有很细、很虚、很细。好了。最后爪子的位置一定要看好。它这个爪子呢，抓着那个竹枝，它也是点到为止。另外一只鸟呢，倒头睡觉的，跟它的画法是一模一样啊，如出一辙。大家可以找到这个图，临摹一下。当然不一定选这个画册，可以选一些画的比较那个工整的，比较细致的啊。先画的写实一点、工整一点的，然后呢，再选一些比较写意的去临摹。去学一学这个鸟的画法。我们今天就讲到这里啊。作业呢是临摹画鸟啊。当然现在我们已经把梅兰竹菊都已经大概的讲了一遍，以后的作业呢未必是非得是画哪一样啊，都可以选择你最有兴趣的，你想深入学习的啊。你对梅花感兴趣，你可以在梅花上面多下一点功夫啊。各家的话都可以去临，然后交作业什么都可以。都可以。好，今天就到这。